这种卖800多的茶几儿，这种卖然后500多的茶几儿，明天直接给他干到199一个，咱的粉丝哈。大家好，我朱哥，今天又搂一耙子哈，逮了一个辅导班，逮了一个小的740哈，全部拉咱的朱哥酒窝5号仓库来哈，到咱5号仓库来哈，今天咱回来的太晚了哈，但是还是有多脑给大家炸多脑哈，对，还有这个自己堂的这小衣架看见了没？这是铝的、钢的，全部给它干到9.9哈，这个麻将桌看见了呗？这个咱直接都给它怼成一个299一台哈，像这皮门帘子新的哈也是990一溜，要保温桶的看看冬天该要保温桶的，这保温桶全部是50，这个就是这汤桶，你看行呗哈，这汤桶是贵的哈，这汤桶也给它怼到50吧哈，这还有个电锅哈，这个电锅直接990，这射灯子这一次开过来很多哈，这射灯还是3块钱一个，10块钱仨哈，这还有一个打料的哈，打料的直接给它干到人多少的。150吧哈，这劲儿的这灯想要了直接拿成玩的哈，不要毛的哈。音响看见了呗？音响，然后 KTV， 来上这看，这劲儿的音响哈，有功放，有调音台，有话筒接收器，加上这一个这点歌的机器，一套1300哈。这是个今天拉过来一个这玩意儿哈，打料的，这个直接这299吧哈，这个电机这比较好哈。这板板椅直接5块钱吧哈，5块钱多的。这就是酒泡比较多哈，看见了呗？几乎全新的这酒泡哈，这可以发光的哈，喝小酒这酒泡全部是给它怼5块钱一个哈，5块吧哈。这还有个打印机的哈，这个打印机直接给它怼个19块9吧啊。这个烤箱哈，烤箱这非常新哈，新也给人怼成一个199一个哈，看新的哈。这一个玉子棍哈，这个玉子棍是新的哈，但是放那个地方罗非当出来了，你看，咦，我的儿嘞啊！玉子棍看见了吧？直接50啊，一套纸直接给它怼50哈。马桶，然后咱的马桶这都没得一块怼完了马桶哈，这马桶直接都给它怼成一个199哈，这都卖300多的马桶哈，直接给它干到199哈，这啥家伙呀？然后这一个高低床哈，10亩的高低床直接给它怼成一个599一个哈。我跟你说这是个啥哈？这是个老板买的新家伙放音响的哈，装音响的，买出130，咱直接给他怼20吧哈。像这就是锅哈，新的锅哈，直接19块9。火锅桌，像这火锅盆直接9块9哈。小孩的道具哈，像这家都9块9，然后拿成玩的哈。这还有个电罩的哈，像这家都2块钱一个哈，小笼包的这都2块钱一个。这一个电罩哈，单电罩直接给它怼个799一个哈。像这家伙桶直接50哈，这还有一个电饭锅的，这好的呗，好的。这个电饭锅直接给它怼成一个19块9哈，这一个桶直接这汤桶直接给它里边我记得有个好东西。要这家伙还有这的哈，比较多哈。这还有保温桶的哈，还是直接50哈。这个就是桶哈，到咱仓库的直接都是给它怼成一个9块9一个哈。这桶全部给它为啥？这筐哈，全部给它干到9块9一个哈。这一个餐边柜哈，餐边柜直接给它怼到39块9哈。像这家都1块钱2个吧，1块钱2个，这全新的哈，来放在里边吧，放里边。然后这个就是的哈，你看里边是点个酒精灯，还是点个炭这种哈，吃个火锅弄个啥哈，这家一套是19块9，可能卖完了嘛哈，剩下这都10块钱一个吧，剩的少了哈。我给大家说一下哈，老是有人说着，你比方说这个。咱多的时候卖19块，都今天卖15，靠，评论区里立马都敢说的。我买的15，那仓库的下午卖不是的哈，都跟我卖西瓜的样子，今天拉一车，8毛钱一斤，卖的剩个顶着嘞，这不允许处理底子嘛，6毛钱一斤、5毛钱一斤、3毛钱一斤给它干完了，你总不能一开始人还来找后账是吧？像这都15哈，剩几个了哈，原来的是19块9哈，这圣诞老人这个想要了再过来撸克哈。这还有一个带杏的汤桶哈，这个直接39块9，然后风扇灯哈，带遥控器带啥的哈，这就是风扇灯哈，买一个几百块的哈，咱直接都是19.9一个哈，这个梯子能行啊。这桌子哈，直接给它怼个60哈，59.9一个。这门这2天的门比较多哈，那里边呀怼过来几十个，咱拆那个酒店哈，不叫咱宣传。门全部是29块9，黑的白的，还有那种灰色的、咖啡色的。这一个小，这个啥位？对，这个小茶几儿，这个茶几儿直接30吧哈。这边还有一个沙发的，看见没，兄弟们？这颜色的沙发行没？
这个沙发直接50块钱哈，这就是实木桌子，这就是实木桌子8仙桌哈，直接给它怼成一个150一个哈。像这床头柜大的小的就给它干到9块9哈。看咱的床来吧哈，床垫子加床哈，有1.2米的1.5米的哈。明天说一下哈，包括那边的水衣床哈，仅限1天哈。120的给这个全部给它干到99哈，仅限明天1天哈，99。像这就是高低床哈，这是好的那种高低床哈，不过这会儿给它拆了，咱也看不见了哈。这种床实际上是199一个哈，199。来，往这，咱的地锅多呀喂，看见咱地锅来呗。这种圆的哈，有1.6米的，有方的1.2米乘1.2米的，有1.5米的哈。然后但是这有点脏哈，我得擦一下，我得看看。行呗喂，这锅其实非常的新，弯的鼓的啊，漂亮的很哈。这锅哈，咱全部是399，随便挑随便填，有烧气的，有烧电的，有电磁炉的，有电陶炉的哈，都有哈。另外咱这一个桌子还有这种，你看新的喂，还有这种。这就是照应那里边那个茶几旧，那里边茶几新的哈，那新的茶几直接99，那个电视柜新的也给它干到99哈啊。来，这就是课桌，看见了呗？全部给它49块9一套哈，一个桌子一个凳子有70套哈。这桌子这个凳子，然后凳子明天谁来了不要毛了哈，不要毛了。这就是凳子，全部是15啊。牛角凳子这里边成挑了哈，牛角凳子是9块9哈，像这个劲的凳子都是19块9哈，像这个劲的，然后成大米的，都是49块9哈。还有这一个的腿能装上出来哈，这时候这腿直接装上。这一个茶几哈，直接，明天评论区里想要这个茶几的，翻过来都漂亮了哈，咱翻过来很漂亮，评论区里直接说一声，直接跟着这哈。这一个299一个哈，像这劲的凳子都直接都是54哈。50，这还有这就是凳子，像这凳子3元一个10块钱仨，靠比那凳子结实。对，想要那个啥，吧台凳子的哈，这种好的哈，弄过来时候是新的哈，那一拆了之后，就会发现哈，它跟新的一样。然后这种凳子哈，咱直接都给它怼成一个19块9一个哈。然后这还有几个床头柜嘛，这是啥家伙呀？这床头柜直接给它怼到9块9哈。这个卡座啊，这卡座直接给它怼44哈。这一个办公桌哈，办公桌直接50，办公桌50。像这劲的凳子哈，这劲的凳子，然后全部给它怼成一个15一个哈，随便挑哈，15全部是15哈。桌子然后比较多哈，来上面看看，这保险柜1、2、3、4、5、6哈，一家怼过来6个保险柜哈。这保险柜199给人包成啥哈？然后恁要一个了之后，然后叫那个开锁的过来，密码啥东西给人弄好弄力量了之后，然后管使用了，然后再给人拿走哈。好，这还有2个麻将机的哈，这麻将机全部给它怼成299哈。这的麻将机谁就弄过来了，搁这儿搁来，上面这个小圆桌直接给它怼成9块9哈。是理发店的凳子1、2、3、4、5、6哈，4、5、7、8、9个这种理发店的凳子全部给它怼成个49.9一个哈。像这卡座哈，这卡座都是30块钱一个，100块钱仨啊。OK。这个450直接给它怼成一个599哈。这一个给大家看是啥哈？这个是冰淇淋机哈，这种小版的冰淇淋机，买时间是2000多哈。老板买了之后，然后没用，然后他主个要拉过来再叫我帮他卖的的哈。这个咱直接都给他，应该是2900买的吧哈，咱直接都给他1200哈，1200哈。然后这一个6门柜哈。这一个6门柜几乎全新的6门柜哈，咱直接都给它怼成个999 3个9哈。这个来吧哈，这一个是2米半的阶梯柜哈，咱直接都给它怼个1900。这个柜子也是老板买的新的哈，几乎没用哈，都放着还过来的时候，连那个鸡巴插座还给它贴个标签的哈。这一溜的沙发哈，原来800的，咱直接给它怼600；原来600的，咱直接给它怼500哈。这沙发。像这个桌子哈，这个桌子直接50，这个办公桌直接给它怼成个9块9，想要带走吧哈。这一个茶几哈，这一个茶几是新的哈，这个茶几哈，新的咱直接给它怼个99哈。这一个两个洗头床哈，洗头床直接99一个哈，99一个。这抓娃娃机看见了呗，150。咱的地毯哈，这地毯你看有大的小的真空包装，这一批地毯是出口。欧美的哈，咱才拉过来的，你看这真空包装行的，出口欧美的这地毯咱直接都给它怼成5块钱一斤哈。那里边的8加1哈，全部给它怼80一箱哈，有果酱有网子，然后8加1，80一箱哈。
看这黄金柜台了呗哈，这黄金柜台直接299哈，做一个两三千的，这只是从乱商场兑过来的哈。这个音响直接给它兑个50吧啊，50。这个沙发直接给它兑成一个19.9，这个沙发哈19.9。来看咱的黄金柜台，你看这黄金柜台行呗哈，这劲儿的，对，还有一个这几股全新的柜子的哈，这柜子直接999 3个9，这个劲儿的小柜台都直接99哈。这还有一个小茶几的哈，茶几直接19.9吧哈。这上面的柜台1、2、3，还有3个哈，全部是这铝合金的，我靠，咦，9999下边的柜台看见了吧？黄金柜台，来往这看，还有3个哈，全部是299一个，299一个哈。然后碗瓢桌哈，开火锅店的可以过来撸哈，像这小碗1块钱给它兑俩，啊1块钱给它兑仨哈。这就是大的1块钱俩，然后锅盘子碗比较多哈。然后这个点台位直接给它兑个399一个哈。这个柜子，咦我靠，这里边兑的，哎呀，我看这是真是。这得非主流的，这家你想做装饰的，拿着不要毛来哈，就拿走来哈，放这儿。然后这地儿的，然后柜子哈，零下负20度的刀柜哈，这刀柜直接给它得699一个哈。来看这小孩的小推车哈，小孩的小推车，总共没剩几个了哈，全部88一个哈。你看这就是雪糕柜，行呗哈。朱哥这的东西呢，其实人家差鸡巴干净点的，每次别人买的东西。我上老板那店里吃饭的时候都认不出来了，为啥？到那店里就新了，到我这儿就落回当初的哈。咱仓库就，然后有点简陋哈。这个直接499哈，像这劲儿的，然后站这个地方，行呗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看行不行？直接给它得50一个哈。这就是功能沙发哈，原来都是在600的哈，600、700的，这就是功能沙发。咱直接给它干到在499一台哈，这就是4眼状，这就是这还有一个烤鸭炉的哈，烤鸭炉直接给它兑个多少的599，来这个肉柜直接499哈，这个雪糕柜直接499，那个点台柜也给它兑499，这个也给它兑499哈，来往这走，那一个生门柜也给它兑499，这一个是电的烧烤炉子哈，烧烤炉子一般电的比较贵哈。这个直接299一个哈，这一个这还有个煎包锅，旋转的煎包锅，这个直接给它399处理的吧哈。这是一个电脑桌，这个电脑桌直接50吧哈。来看这边的桌子，像这就是桌子哈，1.6米乘1.6米的哈，这桌子还有实木的，这边桌子全部给它干50哈，全部干50吧。这像这个就是这个也给它兑50啊，然后这个350吧哈，350这个点台柜直接给它兑成一个599一个哈。消毒柜直接299，这个比较新哈，这个刀柜比较新，直接699，这个直接399，这个直接299吧哈。这一个汉堡店的保温台哈，直接给它兑个150，这个柜子比较新哈，这个柜子比较新，直接给它兑个399哈，双开门的。这还有一个双开门的，这个后边那个499吧哈。这还有一个点台柜，上冷冻下冷藏的点台柜，直接给它干到499哈，这个直接。消毒柜再干一天399、299的吧哈，这个冰箱直接给它兑个299一个哈，这个6门位直接599哈，这还有个雪糕柜的哈，雪糕柜哈，这个雪糕柜老板买的新的哈，咱直接给它兑个1400，这一个2米的冰柜哈，2米的冰柜咱直接给它干到多少的699吧哈，这一个上冷冻下冷藏的直接799啊，799，这64，这一个电炸锅的哈，电炸炉这个直接199哈。烤馕的机器哈，烤馕的机器，一个大的一个小的烤，大的直接599，上面那个小的499哈。这就是绒衣哈，这绒衣全部给它990给它兑2件哈。来看咱的图书，这吸顶灯哈，吸顶灯全部是990一个哈，990一个吸顶灯哈。这就是玩具，看见了呗？这玩具，人家都卖990，像这就是玩具哈。行呗哈，这玩具大家可以查查哈，上面人家小孩玩的，卖到990一个的哈，咱直接是990给你兑3个哈。这图书看见了吧？卷子啥事的这些都有哈，小孩可以过来选选哈，全部给它兑成来5块钱一斤，5块钱一斤哈，全部兑成5块钱一斤。还有这来看看，比较全哈，然后可以星期天带着孩子们可以过来撸客哈，你看。这都给它兑成5块钱一斤哈，包括这所有的啊，而且还有这故事书，看见了吧？小豆豆快乐日记。
反正比较全哈，全部给它怼成5安斤，让孩子练起体了，看这5安斤称一个柜子快花钱啊，就那感觉啊，5安斤。这洗头床还带一个速热式热水器，看见了呗？这个直接给它怼，有3个，我靠，1、2、3，3个直接怼多少呀？150吧哈，150。扫把哈，扫把还是4块钱哈，4块钱是啥哈？你怼个这哈，一对儿，然后4块啊，4块钱一对儿哈。咱的想要功放的这里边比较多哈，你看这里边功放，然后咦，我靠这那也功放呀哈。想要功放的可以过来撸克哈，这里仓库哈，然后高档的床，你要高档的看见了呗？这种实木板子的人，这种人的那谁都咋说呀？人的软乎的不能再软乎的床，咱有哈。高档的、低档的沙发，然后几千块钱的咱有，然后便宜的几百块钱的咱有哈。650的床哈，正常情况下哈，这个床咱是卖850的哈，这边是650。只要咱诸葛的粉丝哈来了，直接给咱供应哈，550一人，一个人底线两个哈，550长期给人怼，550直接赔也愿意给人怼哈。里边的沙发全部给人怼成799哈，799，然后这以前都是要1000多的人。钢棍哈，直接给它怼成一个299一个哈，这都是广东的哈。你看1、2、3个，咱直接给它怼成799哈。还有几柱2个的1、2、2柱的哈，直接给它怼成一个599哈，599哈。这智能马桶哈，智能马桶全部给它怼成一个360一个哈。还有这门哈，990一张哈，花瓶直接699哈。今天是12月2号了哈，大家看到视频的时候，12月3号上午8点半哈，直接开始怼。